你绝对没见过这么聪明的猴子，只是跟主人出去洗了一次车，就在家里自己动手做了个自动洗车的装置。从洗车店回来后，猴子三毛就开始忙活了起来。首先需要一个喷雾器和具有清洁功能的肥皂水。哦对了，还需要一辆汽车。女孩小美决定帮忙三毛把长椅下的空间当作洗车间。接着三毛在家里翻箱倒柜，找来一个筛盆，把它架在长椅上，就能让水淋到汽车上了。车倒是弄湿了，但是该怎么把它擦干呢？三毛觉得扫把好像不错，随后用肥皂水倒在汽车上，但却发现不会产生泡沫。这时三毛又想到一个方法，他找来一个小筛杯，把肥皂水挤到里面，再用水冲刷一下，这样就有泡沫了。这些环节全部结束后，就该把汽车给擦干净了。于是三毛来到浴室，找来一些海绵和拖鞋绑在一起，再加点旋转功能，这样就和洗车电力差不多了。但是还少了一样东西，那就是汽车下面的传送带。于是三毛找来一些垫子，用绳子把它们串联在一起，加入两三个滚轮，这样就大功告成了。最后就是实践的时候了，先用水把汽车冲洗一遍，再用扫把头擦干，然后挤上肥皂水，用海绵擦洗一遍，整个汽车过程非常顺利。见三毛这么聪明，主人都忍不住夸奖他了。好了，故事到这里也就结束了，喜欢的话就帮我点个赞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